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碎他！蓝林汉2厘米怎么样也给进了呢？啊，活该让你刷屏。 来把亚索，哈塞，戳一刀，中风，先放线啊！这线最好是别推，推了没啥意义。 F6 没了呢？哟，我的刀！呀 ，F6 被谁刷了？ 平A走，A 戳，平A 交闪可以，中锋，戳，一过来，一 Q 耳链，平A W 挡住。 戳一刀一走 ，A 一下一走，平 A 补刀，戳一刀一过来 ，A 接中锋呀，这波没中锋 ，A 一走戳一刀吃药，再戳一过来套点烟，一 Q 耳链平 A 再 A 一刀我们死了。 这不应该呀，差了一点，这小子怎么带着点烟呢？没太注意，他怎么比你高一级？那龙女过来吃经验了，可不比我高一级。 这波虽然失败了，但是我们还有下一波，没关系。装备呢？那么装备？ 不知道我有闪现吗？中锋，戳一刀。
劈过来 ，A 一刀再戳 ，A 一接戳，哎呦我操，我那刀没戳出来，哎我那刀为什么戳歪了呀？我天哪，那一刀戳歪了，好致命啊！这个这怎么会戳歪了？哎呀，啊嘘。他人在右边，我戳左边没戳到，正好差了一厘米。差了一厘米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不会再死一次。OK， 来一波。这腰子我估计要打红。四级目光之眼，把跳弹打了，把他杀了。把红打了来，行，中风，行，卡牌，人头给你吧，我拿个红，你拿个人头，好吧。为什么发问号？家里还有一个呢，贪得无厌呢，兄弟呀！明白吧？两千，打个 F 六，算了，去上路赶上一波，把药吃了。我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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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红。死了。算了，我甩个大吧。为什么甩大？因为帅。我可以不甩大，就是想帅一下。这波卡牌可以杀，我有红 buff。赶紧下路支援来，回血来，我有走位。这波我能反杀他们，你们信吗？你们可能不信，我也有点不信，我血有点少。中路收兵，迫不得已。
之事，我无怨无悔。F 六你吃，好吧，我就不吃了。拜拜。这波算是一波小自信，好吧。再吃一层塔皮。不让吃塔皮确实有点烦啊。等个大招，等个盾。继续猜，告诉队友卡牌下去了，我管不了，我能做的就是帮他们把中塔推了。好像是要过来包我呀，我这一看，回家吧。蓝枪 ADC 呀、啊，这个 ADC 有点意思。该打小龙了，龙女快回家。该屠龙了，来双峰。行，双峰。快点过来呢。先杀这蓝枪子。再杀的目光之眼，往左走，哎呀，居然往右走。蓝枪死没？蓝枪死了，应该就都死了。这人行啊，中风哟，你就送给我得了呗，这红。啊！真讨厌！跑个屁呀！就像能跑了似的。谁打电话呀？喂？啊，是。将把这个世界毁灭。好，行，好，我
微博客服，跟我说给了我个专属客服，有问题找他，也加我微信。微信客微博客服专属客服要加我，要我加我微信。中风啊，是有一个，又来一个，可能换了吧。哟，假的猴哥，别信，我也接过这种。那假的他卖片儿的呀，那卖片儿的也可以加，让他加，然后我给他举报了。上，我鼠标找不着了呢，等会儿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咦，这谁呀？这怎么来个泰坦呢？哟，这蓝枪不往这边走。跟我玩呢，啊，人有点多呀。小龙可以要啊，兄弟们。为什么感觉人家的亚索出完死亡之谷血那么多呢？我觉得我这亚索血咋这么少呢？马上到，兄弟们，坚持住啊，这波。哎呀，先杀个蓝枪。我的剑刃。这里头没有人啊，这。哎呀，目光之眼儿，被我发现了。这有个红吧。他们肯定过来逮我来了，知道吧？我们赶紧跑。没有小兵的，我们就相当于是一个超级兵。别！救命啊！来队友啊，队友呢？救一下呀，队友啊！可惜了，没队友啊。这波让人给围了，五六个呀。哦，俺们家还有点小劣势呢，我才发现呢，不应该呀。虽然我一顿送。我的 W 挡卡牌 W， 我在天上呢，没办法挡啊。
不行，不能死啊！这亚索这英雄千万别送，送就完了。亚索这个英雄他不能送，你知道吧，他一死多了这就完了，这就是进场就死，千万不能死多了，他跟猴还不一样，猴即使再死他也肉，这英雄啊不够肉，1500滴血两下就没。来人，我们下边就跑啊，等队友打团。他不敢飞，没事，破装备吧。你们的秩序已经动摇，我也不上。来来来，可以打，先躲他一个大，脆波扣。我操！我刚才这么细，没有人夸我吗？哎呦，我还以为你们自己能发现呢。这，我刚才这波躲着拉尔的大招，还给你们提前给说了一下子，居然没有人发现。哎呀，看来大家的这个实力呀、我已经大概的知道了。这。不对呀，这刚才没有这些人呢，这怎么突然之间出来这么多人呢？老公，快过来，来小龙。你们四打四，想吞噬，被玩死了，大狗熊。不会吧，还打大龙，我复活了哟。我可复活了哟。等一下小兵，别着急啊。没兵秀不起来呀。回家出春哥。出完春哥整个水银就可以了。为什么我们家是劣势？不应该呀，那这边中路都破了，怎么才劣势局呢？算了，这给女警吧，我不要了。来，你来中路给你吃兵好吧。那龙女先长个大，我知道他意思。
来大龙做视野，快！哎，我这鼻子怎么回事？鼻子好痒啊，今天。不能上，这大的啥呀？这是，我没破败，我有破败，我上了。哎，这技能瞎交啊，不能瞎交。有红吗？没有红。也上了呀！我说那大招全交了，拉倒吧。哎呦我这波我起飞了！就凭你们两个也要杀我，在干嘛？啊，在干嘛？就凭你们两个也要杀我，小伙子！又一波，吹一波 Q， 拿下！我这波不是那么个别戏。